提作战行动超赞，他就像超级替身明星，飞得越来越高，然后云宝冲下来，就在他快撞到地面的时候，咻，他拉起来冲啊！啊哈，接着他一直绕圈圈，啊哈。奇，又来了！云宝，我没空，碧奇。可是云宝，我现在正在忙了。可是，我说我没空。我只是要告诉你，小心这座山。My little pony, my little pony, 啊。Friendship could be my little pony. Until you all shared its magic with me. Big adventure, tons of fun. A beautiful heart, faithful and strong. Sharing kindness, it's an easy feat. And magic makes it all complete. You have my little pony. Do you know you're all my very best friends?差点被逮到！嘿！找到了！给你了，我向你保证，一定会好玩到爆。唉，好吧。右边一点，不对，左边一点。等等，回到右边。现在保持在右边，然后往左边一点点，停。也许再往下几公分吧。现在再往上两公分。好了，然后再移动一点点的。碧琪，我是说刚刚好，现在等我的信号。好云吧，我们下了隧龙，开始打嗝了。好笑，碧琪，你每次都会吓我一大跳。大哥，你没受伤吧？没有，你别傻了，我们龙不怕火的。哦，好吧，很好。可是可惜，信都送出去了。你有看过比这更好笑的事吗？是有看过一件啦。我没想到你也喜欢恶作剧，碧琪。你开玩笑吗？我喜欢整小马，真的好好玩。碧琪最喜欢整小马了。碧琪，你没有我想的那么烦。要一起玩吗？那就我真的什么？我是说，你什么时候？你点头就行了。嗯哼。
知道他在家吗？不知道，一定超爆笑的。他来了。柔柔，不行不行不行，我们不能整柔柔，她太敏感了，她会难过的，就算是小恶作剧也不行。对，说的没错。哈，我们要找个坚强一点的来恶作剧才行。那要选谁好呢？哦，我知道要整谁，她是女真豪杰，太酷了！谁谁谁，我认识吗？当然了。跟你很熟呢，很好笑，碧琪。太可笑了。起床啦，云宝！这是崭新的一天，我们还有很多恶作剧。早安，碧琪，吉达，她是我的姐妹淘碧琪。嗨，你好啊，碧琪，她是我的应试怪朋友吉达。什么是应试怪啊？就是扮鹰、扮狮子，而且超酷的。对呀、啊，没错。吉达是我在飙风少年飞行营最好的朋友。嘿，还记得队呼吗？当然，我们每天早上都得念一遍，我这辈子都忘不掉那个队呼。所以，看在你的面子上，飙风少年的生活，天空翱翔往下冲，飙风少年的目标就是拼世界第一。真的好酷哦！我有恶作剧的点子了，吉他有玩吗？哈，没有其他应试怪比我还会恶作剧的，可是。你答应我今天早上要练习飞行的哦。对，那个碧琪，你不会介意吧？吉达他才刚到，我们等等再找你。哦，好啊，没问题。你们去玩吧，我等一下再去找。你们。帅了，还是跟以前一样。对呀、啊，不过更快。现在呢？你们好。啊？已经等一下了，我就上来了。碧琪，你也太夸张了吧！云宝，你还有力气跟我比谁先到那朵云吧？比赛吗？谁怕谁呀、啊？一、二、三，开始。我赢了，才怪，是我赢，小姐。才怪，明明就是。拜托，我比你先到好吗？还没有呢，想做梦了。记得以前在营区，你不可能赢我的。随你吧。哇，你们真的很接近哎。不过我想云宝的头发比你早一点点到，应该说是羽毛早一点点到。哈，看吧，还好碧琪在这里当我的证人，记得。好，云宝，最后一个到上面那朵云的是臭龙蛋，还行。飞那么高，你一定很不习惯，会头晕吧？
两个差点把我甩掉了。元宝，你有没有发明什么新的绝招？还是你是个百分之百的传统派？新绝招？等着瞧吧，吉达，只要花点时间。嘿，碧琪，过来。干嘛？难道你看不出来别人要你走开吗？有我在，云宝就不需要你这种朋友。你让天空都变挤了，小碧琪，你就学蜜蜂乖乖的离开吧。这招你行吗？嘿，碧琪跟他的飞行装置呢？哦，他走了。他说他跟蜜蜂一样，非常的忙碌。碧琪，你确定云宝的这个朋友真的那么坏吗？啊，没错，他一直把云宝拐走，戳破我的气球，他还要我走开耶！我没见过那么坏的阴尸怪，我从来没有认识过阴尸怪。如果我认识的话，他也绝对不会像吉达那样难相处。你知道我是怎么想的吗？啊？那个，我想你是在嫉妒。嫉妒？嫉妒到眼红？不对，你应该是嫉妒到眼粉红。对，说的对，嫉妒。听着，碧琪，我不想惹你生气。就算云宝有别的朋友，你也不能说吉达很难相处。我想问题在于你，你该改改自己的态度。改改我的态度？可是我是吉达他，你是说真的？啊！也许紫月说的对，也许吉达真的不是那么难相处的大小姐。也许我才是那个爱嫉妒又爱批评的小醋坛子吧。啊！真是太帅了！我得先去处理一些天气的问题，马上就好。你先待在镇上，我会去找你。我想应该可以，我去找点东西吃。再见喽。有响尾蛇，有响尾蛇，快逃到山上，大家快点逃命去吧。小姐，这东西不新鲜。啊，可怜的史密夫婆婆，她不知道那是个玩笑，好坏哦。不对，我不能乱批评她。我想那个恶作剧还蛮好笑的，应该吧。我真是看错他了，他不只是难相处，而且还是个贼。不不不不，他会还回去，他只是开玩笑的。好了，小宝宝们，走这边，走这边，羊妈妈可以安全过去了。哎，真的很抱歉，你挡到我的路了。哦，对不起，我只是想要帮忙。对不起，对不起，你为什么走路不长眼睛呢，小姐？可是我只是，拜托，看到这些小马害得我都快疯了，我要走了。他是坏脾气的小偷跟恶霸，是世界上最坏最坏的阴尸怪，我都可以忍受，可是谁都不准那样欺负柔柔，不准。看来要使出非常手段，碧琪手段。欢迎，欢迎，欢迎！我不认识的这个吉达是谁？我听说他是云宝的老朋友，阴尸怪好少见。你见过吉达吧？他怎么样？哦，那个，以后再说吧，紫月。欢迎，欢迎。碧琪。你帮吉达办派对，你真的觉得这是个好点子吗？我是说，你可爱的小脑袋不需要担心这种事，碧琪阿姨已经全部处理好了。我明明比你大一岁耶。吉达，我真的好荣幸可以帮你办碧琪招牌派对，而且我真心诚意的希望你感受到我们这些小马的欢迎。破题电击器的老招啊，真是好笑。对，好笑，碧琪。
吉达，走吧，我跟你介绍我的其他朋友。马上来，云宝。我知道你在搞什么鬼。很好。我知道你的计划。那最好了，反正这本来就不是惊喜派对嘛。我是说，我的眼睛会盯着你。我的眼睛也会一直盯着你。各位，我来跟大家介绍吉达，他是云宝亲爱的老朋友，让我们大家一起欢迎他到小马村。欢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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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点来吃吧。香草柠檬糖，那我就不客气了。跑了，吉达，我引绕。完全没想到吧？香草柠檬糖里有胡椒，饮料是装在漏水的杯子里。太好笑了，太好笑了。是，超好笑的。嘿，吉达，你看，有你的礼物哎。那叫喷毒蛇，上个月才有小马用那招整我呢。哈哈。敢说我知道是谁做的，是吗？各位小马，吃蛋糕喽！嘿，可以让我吹蜡烛吗？我们要让吉达来吹蜡烛，他可是我们今天的贵宾哦。说得好。是谁在恶作剧啊？对呀、啊，是谁呢？管他的，这个蛋糕太棒了！碎龙，干嘛？真的很好吃啊！吉达，你不会为了开玩笑的蜡烛生气吧？当然，云宝，我说过了，我喜欢善意的玩笑。那走吧，去吃蛋糕喽！哎，我会像老鹰一样盯着你。为什么你不能像议事官一样看我吗？各位，该定小马的尾巴咯，来玩吧。哦，我最爱玩这个。我可以先吗？可以给我紫色尾巴吗？我是今天的贵宾，紫色的尾巴要给我。没错，今天应该让吉达先的。我们帮你蒙上眼睛。嘿，你要干嘛？哦，我们要把你转一转，然后你才能去定小马的尾巴。现在往前直走，定上尾巴。现在往前直走，定上尾巴。哈，才怪，这又是恶作剧对吧？我偏要走这边。等等，海报是在这。哇哇哇！吉达，你把尾巴钉到头上了。这就是你们说的开心派对吗？我这辈子还没遇过像你们这样的小马。还有碧琪，你。到底有多无聊才会使出没用的派对恶作剧？你真的以为这样做可以让我丢脸吗？就算你们全部加起来，也没有我跟云宝的十分之一苦。走吧，云宝，我们要离开这个可悲的地方。走了，云宝，我说我们要走了。告诉你，吉达，这个派对里没用的恶作剧都是我弄的。什么？所以是我无聊又没用。云宝，你在开玩笑吧？这些恶作剧本来不是针对你的，是你运气不好才会全碰上。我早该想到，只有云宝才会用漏水的杯子那一招。不对，是碧琪搞的鬼。他办派对是想设计我，想要让我出糗。我办派对是想改改你的态度，想把你皱起来的眉头颠倒过来。你根本不需要人帮忙，就让自己很糗了。我没有想到我的老朋友会这样对待我的新朋友。吉达，如果你只在乎酷，也许你该去别的地方找其他的酷朋友。是吗？你还不是一样，翻脸比翻书还要快，一下子很酷，一下子又相反。等你决定有所改变的时候，再打给我。超不酷的。哇，这家伙真是扫兴啊。
真没想到！各位小马，我不应该带吉达来这里的。我没想到他会这么没礼貌。还有碧琪，我很抱歉，他毁了你用心帮他办的派对。嘿，你想跟扫兴鬼做朋友，那是你家的事。我宁愿跟你做朋友。你没生我的气吧？我没有生你的气。碧琪，我不应该说你看错了吉达。看来是我误会了你才对。没关系，子月，就算是你也不可能每次都是超聪明才女。来吧，各位小马，我们还要继续开狂欢派对呢。亲爱的宇宙公主，今天我学到我们很难接受自己喜欢的小马跟不怎么友善的小马做朋友。虽然你不可能控制朋友要跟谁来往，但是你可以约束自己的行为，继续当好朋友就对了。到最后一定会发现损友跟真正的朋友有什么地方不同。你忠实的学生紫月煞。亲爱的紫月，我最忠实的学生。哦，拿错墨水了。